安全带都没有拉呢。不好意思，你身份证照报，还没有汽车驾照。他有喝哦，你去载他哦，他有喝酒。瑶瑶，你之前什么案件？案件？你是不是有没去开庭啊？他还没寄过来，因为我现在没有住在家里面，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寄来。是啊，啊你没有住那个就对。我没有住户籍地啦，啊这里有写，这里写这是伤害罪的这一条。没关系，你这个你就留着，因为我们这边是查到是你现在目前是法院在请你去开庭，可是你没去。哦、所以目前是发布通缉的状态，确实是被通缉，我们就是依法要将你逮捕。啊？逮捕？啊、我要怎么办？我们就是要跟我们回去，我们要带你去法院啊。哦、简单讲就是这样啊。他现在说我被通了。对啊，就上次伤害那件事，说那次我们去就是侦查庭而已，他就说我没去啊。啊，我那时候打电话请假啊。那我们这边依规定先将你上铐、OK 哦。OK。第二次。